站住！华姐，你说说你啊，整天在想什么啊？你脑子被门挤过了？不是啊，我真的是有天大的冤屈。我觉得今年夏天必将6月飞雪，秋天颗粒无收，冬日天将大旱。停！李莫愁啊，李莫愁，你整日不出力就罢了，还损坏咱花满楼声誉，还好意思说自己有冤屈？华姐，行了，不用说了。从今日起，罚你专事粗活累活，把姑娘们服侍周到，直到你绝无开窍为止。华姐，为什么又罚我？暮色破下月影千百两，惆怅难言浊酒几回酿。烟雨中笑相回，浪水抚镜坐畔，烟一次回塘。轻骑薄雪须一曲离殇，雨雨翠落许过又何妨？依稀梦枕点亮，看迢迢年华又望见故乡。烟雨沾热杯梨花脏，戏子折袖深深诉过往。石板桥流淌岁月无情试错的仓皇，当年深藏江南的你依旧在心上。莺啼如常我情思量，莲的半尺端详过平江。乌篷车摇晃玉兰烟烟，波光碎影旁，却再也寻不出那年你莞尔一笑时的模样。李莫愁，那边怎么再没看到啊？那里，还有那里呢。李莫愁，李莫愁，拿着，放下，拿着呀，快点儿，快点儿，到那边去。去呀！地都还没扫干净。别弄倒了，磨磨唧唧。哎，这李莫愁又死哪去了？又偷了啊？给我放酒去了。哦。哎，李莫愁，你眼瞎呀？放这么多脏衣服看不见啊？快点拿去洗了，都没新衣服穿了。哎，我说你是不是又聋了？放个酒磨磨蹭蹭，快！快点！麻溜的，今天吃那么多饭都吃狗肚子里去了，还不快去！洗完了再回来把地扫了。快上楼来，把我的垃圾扔掉。莫愁，你现在最想说什么？现在呢？这人生啊，就像搭讪，你得投其所好。
花儿姐是刀子嘴豆腐心，很容易就搞定了。其他几个女孩子，你就得投其所好，她们开心了，你的日子才能好过。当然，她们要是不开心呢，你就告诉我，我帮你处理好。如果我处理不了，姐姐，你看书看累了吧？来，喝口茶提提神。你有什么想吩咐的，尽管吩咐，我能办到的，一定给你办到。太淡了，给我放杯浓的。好，马上来。外加一点你拿手的长嘴猴豆干下香嘴。好。等等，我还要一碗面，不要肉，但要有肉味。不要打卤，但要有卤香；不要五香，但要有质感。姐姐，你放心，馋嘴猴祖传秘方里就有一道，正如你所说的卤香素肉，保你满意。我是不是对他太苛刻了？没想到刁难，还笑着答应。这李莫愁。葫芦里卖了什么药？秋雨姑娘真乃神人也，连我二位夫人争斗都知道。待我把客人的底细都摸得清清楚楚，再告诉秋雨，那样他就真的是未卜先知了。姑娘稍等，如此香味，世间仅闻，此面何名？出自何处？花满楼新品卤香素肉面。姐姐，我早在他们进来之前就已经摸清他们的底细了，我是不是很聪明？雕虫小技，旁门左道，不足为取。哎，姐姐你放心，我行事非常低调，只用腹语传送，绝对不会轻易被人发现的。青天白日之下，你们如此招摇撞骗、装神弄鬼，你们这样做，我们要炸了！无耻，太无耻了！哼！李莫愁，我跟你什么仇什么怨？你要如此的破坏我生意，哈！李莫愁！陈如琪，心胸都是被撑大的。夏莲姐姐，这种事情你怎么能亲自动手呢？让我来。姐姐，你的宝贝看起来件件都很高深莫测的样子，我能看看吗？啊，媳妇，我的簪子！李莫愁，看你干的好事儿！你知道这个是三国时期小乔以前所用之物吗？你知不知道我花了多大的力气才把它弄来的？莫愁啊，知道我喜欢你哪一点吗？哪一点？离我远一点，滚！李莫愁，莫愁，帮我打扫下房间。莫愁，打扫干净点啊，东西别乱翻。哦，知道了。
15、25、 15、20、15。 15、20、20。错了，喝酒。我跟你说啊，咱花满楼这酒，那可是闻名于三国。这1杯花满楼闻清音，2杯花满楼破名利，3杯花满楼太虚任遨游。调皮，我喜欢。哎呀，看好了，一口干，什么叫爽快？好酒量！谁让你在这里对我们姑娘动手动脚的？我打你个狼虫虎豹无数种！放肆！哎，你怎么打人呢？把老板娘叫来！打你怎么了？是老板娘，叫老娘来都没有用。你知道我们西川姑娘谁罩的吗？刑部尚书。昨天我还看见他给刑部尚书写信了。你，哎呀，这位爷，咱姑娘呢是在跟您开玩笑呢。今天晚上咱花满楼有一场角色扮演的主题酒会。什么玩意儿？刚刚这姑娘演的是少林寺和尚的扫地公啊，对，您要不要也演一个呀？角色扮演？花姐，你怎么不早说呀？那既然是这样，那我也来扮演一个半路杀出的程咬金吧。好呀。哎，你刚才扫地公扮得不错呀。来，爷，慢点啊。李莫愁，顾客就是上帝，你知道吗？行了，你就给我继续扫地洗衣服，再惹事扣你工钱。花姐，人家工资本来就不多，我做错什么说不清道不明这纠缠，有几处雨那雪花飘，惶惶中日思，浮生半梦，如今我